还要带您来关心的是失智症，也就是阿兹海默症的相关报道。我是江尔培。由于患者人口的增加，失智症是现在越来越受到重视的疾病。究竟何谓失智症？该如何的分辨以及治疗？而患者的家属又该如何面对？我们在一连两天的专题当中有详细的探讨，现在就带您认识失智症。据统计推估，2012年台湾65岁以上的老年失智人口将近14万人，他们的身心受失智影响而退化，家人也因此承担不少照顾压力。究竟何谓失智症？专科医师表示，失智症的定义广泛，但又有其特性。失智我们常常都认为只是就是说记忆不好啊，好像有点老化啊，这些都对。不过失智症其实它是比较广的，它可以包括一些语言上的这些变化啊，失语啊，那甚至说比较不容易找到方向。失智它其实是一个疾病，那它跟这个正常的这个脑的老化，跟这个智力的稍微的这种衰退，是不一样的。而失智症的最主要成因是退化造成的。最重要的一个就是这个退化性的，退化性的失智症，那就是包括 Alzheimer's disease 这些的。那其他还有就是这个小中风之类的这失智症也是有的，甚至荷尔蒙上面的变化，甚至感染性的疾病，甚至这个营养上的不足。目前为止我们是有一些药物可以缓冲这个症状，但是我们没有这个药物可以就是说让这些症状能够消失，或者是说这些退化性的疾病能够不继续恶化。那当然是如果说不是退化性的疾病的话，那就有很多其他的治疗的方法了。目前的治疗只能缓冲病情，但无法根治。自己及家属该如何观察是否患病？最容易分辨的就是说正常与不正常，就是说你想想看，说2年前、5年前，这些症状是不是存在的？那是不是有在恶化？他们现在已经不是 couple 的那种记忆，那他只觉得他是他亲人，可是他要跟他分得开。他是不是会一直重复问题？比如说2、3年前能够自己打理自己的生活，那现在慢慢的变得比较没有办法做这些事情，然后家里可能变得比较乱。医师也说，经常用脑的确可以延缓失智症发生。我们常常说，你如果常常去用你的脑的话，你可能得了失智症的几率就会降低。这其实基本上是对的。那我们也鼓励我们的病患甚至大众去就是做一些比较有些益智的一些活动。研究发现说，其实你的这个学历其实跟你的得这个失智症的这个几率是有关系的。也就是说，当你比较年轻的时候，你可能就是比较去用脑，然后所以你的脑力它有一定的这个增加。那这个增加的话，就比方说，当你开始退化的时候，它比较不容易有症状出现，或者说它出现症状可能比较晚。医师提醒，保持健康生活，注重养生之道，是减缓失智症发生的方法之一。适当的运动，尤其是这所谓的有氧运动，是对脑是很好的。除了运动以外，还有就是饮食。研究发现说，如果你平常吃对心脏、心血管比较好的，其实是对脑也是好的。少吃这个红肉之类的，然后要避免这个吃太多的这个所谓的饱和脂肪。对于失智症，医师也厘清外界常有的迷思。如果是失智症的话，那就没药医了，所以我们也不用去管它了。其实这是非常错误的看法，很多是可以矫正的，可以改善的，甚至这个 Alzheimer's disease 其实也是有药可以改善的。医师解释，药物以及治疗是可以改善失智症的，所以患者以及家属都不应该轻言放弃。至于患者的家属又该如何的面对，明天的专题当中我们带您继续探讨。另外要提醒您，9月1号星期一晚间新闻时段，在18.1台的6点到7点，18.8台的10点到11点，我们将播出台湾公共电视制作的节目《谁来晚餐之爸妈不要忘记我》，
当中谈到了失智症患者与家人的生活，请您准时收看。我是江尔培，我们明天再见。